别动。啊，马上完事儿了，你别动。你小子，你妈跟车杠上了你啊！啊，你别管，这不是你车啊！啊，干嘛呢？哥跟我没关系，有事你叫他啊。不是啊，你回来。啊，哎，你回来了。不是，你干啥？我怕疼吗，哥？你要滚，你有多远滚多远，听见没？来点串，来点串。我他妈，我来什么串？我来串。你有事儿没？没事，没事回家去，行吗？我哥，那你送一个楼呗，回家。你妈，我还送你。哥，你说咱俩真有缘分啊！你当我姐夫呢？咋的？你姐不够你坑的了啊？不是，那不可能那说话啊，姐。你这么能惹祸？你昨天砸人车，现在给你打成这样，这把真不是我，姐夫你加油啊！好。谁？哎，我地下有点重，我实在不好意思。啊。这个挺凉的，你敷一下。我哎。哎，你别躲，要不然该肿了。你拿着吧。不是，他这个太疼了。其实今儿个也不是你弟整的，要不你这个你就该给他敷了。你这么严重，回去你女朋友该问了吧？啊，我家里就我一个人，那就没人问啊。那，你要不这个就先给你吧，然后我回家自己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哎，你把药拿着呀、啊。我药你给你弟留着吧，他早晚能用上啊。走了。哎，那个，要不留下联系方式吧，我请你吃饭，回头主要是让我弟给你道歉。行。